在酷安上面发现一款比较有趣的软件，它可以监测记录网上的梦话啊，还有呼噜。最有趣的是，我在它的评论里面看到一些很有趣的评论。这个人就是听到一些奇怪声音，有点诡异啊。这个人也是诡异的评论，这个怎么可能半夜会放恐怖音乐呢？这个我就不懂了。这个就有点黑客的样子了。我用软件的时候没有出现这个问题，这个我就不知道了。有可能竞争对手给他评论的吧。然后他推荐的这个同类的产品小睡眠，小睡眠是微信小程序上面一个比较火的一个小程序吧，就是助眠的。湖北全省用户会员免费，这个点个赞。这两个软件监控了我一晚，看一下有什么特别的东西没有。先看一下这个蜗牛睡眠吧。这个报告里面记录了我的睡眠时间，这数据看起来还挺详细的。最奇怪的是这个翻身次数它是怎么记录的，这个就神奇了，厉害厉害。这个感觉比手环还要强大呀！监测到一段梦话，看一下这段梦话是什么。这是起床闹钟啊，根本不是梦话。再看一下这个鼾声是怎么回事？我有打鼾吗？
这个软件监测的还挺详细的，比如一些很小声的鼾声，它也记录进来了，还有一些环境的声音。这是分享功能，具体怎么样我就没有去测试了。整体的话，这个软件还是值得一试的，但是会不会像评论那样子有问题呢？就见仁见智了。好，那接下来看一下小睡眠吧。小睡眠的话，这个入睡跟结束时间好像两个软件都比较一致，都统计的挺准的。但是它这里只有一段鼾声，记录的没有那么清楚，就没有那个软件记录的那么详细。可能这与手机设备有一定的关系。小睡眠我是装在另外一台老手机上面的，这个它就记录的没有那么详细，可能是这个原因。再来听一下这个。这两个软件我觉得都可以去玩一下，都挺好玩的。